中午吧，我这游戏开了，这是人机呀、啊，兄弟们！我就说我怎么跟幽灵玩了呢？赢了呀，赢了！这先这么地儿吧。给你加点菜。啊，先打这个。打个猴，又在我对面玩猴了，来吧！后克牛维鲁斯。中单露露又是个混子，哎，红开。炸一下，等一个包皮，再拍。哎呦我操，我在喷嚏之中补了个刀，吃个饼干吧，要不吃个饼干蓝回的能多一点。我药都没吃，这猴一点血都不耗我的，一点都不耗我的血。我一个药我都不用吃。这猴干嘛呢？猴已经崩了，其实抠一下，慢慢用抠耗他的血，他如果敢上来直接 W 拍一下接一跑，就这么玩啊。
这波瞎子来他又死了。哎，他体验马特出的这么快呀、啊？他六分钟就能出得来，他比我装备好哎。他为什么会比我装备好啊？因为他有一个助攻吗？不对呀、啊。嗯，很奇怪啊。我不知道他干嘛去了。哎呀，这不行了，好痛哦！这是没有血量，哎呀，没血量不行啊，这。人家来约塔来了，难呐！但是小龙拿了，还可以接受。先锋没了，先锋换小龙呗，可以接受。他的大招比我好的快啊。这人大招为什么好的比我快那么多啊？快了我十秒钟。我的发。没事，塔拿了就拿了吧，拿了这把对面也赢不了。他这把抓我是没用的啊，不像有一把亚索加个猴，这倒没事。他现在去游走也没事儿，应该
因为它没有大。我看我到底是先出布甲骸，还是先出个日炎？先出布甲骸吧，跑得能快点。这都没啥了啊，还行，二换二可以接受。 nice， 二换二还可以啊。猴都黑切了，那黑切你没办法啊，你看那峡谷不是放上路的吗？那怎么办呢？我还死了两把，还越了我一波塔。这波推啊，他们如果去小龙就没办法管我。来小龙，反正他们要选择一下，到底是拿来上路收兵还是去拿小龙。小龙拿了。他要干嘛呀？这都是什么呀，兄弟呀，这都是啊。哎呀，我操了。露露死了，我们家五打四，锤石跟妖精打一个猴，我跟我自己啊去打那个芬女儿，还有那个维鲁斯加上蓝枪，然后锤石死了，EJ没了，为什么呢？我就没明白为什么呢，兄弟。锤石死了 ，EJ 没了，瞎子跑了，人呢？
好。不行，往后拖一拖吧。你这怎么整？妖姬又没在，没在也打不过呀，拉倒吧。好好学学对面猴子，那你就看他直播去呗，你还看我直播干啥呀？你去找找对面的猴子在哪直播的，你瞅一瞅去，你去学一学。아군이당했습니다找不到我帮你问问，我是你爹呀，我啥事都得帮你做，我帮你问啥呀？你自己，你想看人家直播你自己不去找，你让别人问。有病似的吗？我再给你接个尿得了呗，我给你拿个尿壶，啥事我都给你干了得了呗。太追呀、啊！塔都没了，其实我不想出布甲了，我想出点魔抗，不过也没必要。其实那露露打我不是很疼，他也不会去拿技能去打我去，他最多他就是放一放技能保一保队友。这把其实也不用太急，人家属于稍微后期点的阵容。等 EZ 冰拳死亡之舞都出出来就好了。拿完了，拿完了算了吧。其实我也到底我也有点搞不懂到底为什么我打上路呢，每次有优势呢我去帮队友，哎，总打不赢。人家上路有优势呢去帮队友呢，总打总能打赢。怪。我就自己单吃五层塔皮，我跟他们去打去都打不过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
他应该不会过来，我估摸着露露应该不太会过来，他不能带了，他带一波差不多了。我在想我出冰心还是冰拳，冰拳吧。冰拳，冰拳能好一点，出点减息地。你再发育一会儿，我们家小黄毛出到死亡之舞，我们家就赢了都。发育吧，慢慢发育。那冰拳，那珀克维鲁斯马上就垃圾，露露马上也就是个败物。拖吧，慢慢拖，也不急。你们都不着急，我们着什么急？多好，慢慢拖。没事，我这直接走了。哦，惩戒啊。啊，惩戒没有。惩戒没有，龙应该是没了。没事，我直接走。来大龙。给他们了。中塔推不下来，对面打塔打很快的。别死了！哎呦我操！我估计对面可能要打龙了。差不多应该是要打龙了。
一直有传送。 打不了了，他们，我马上到。这波全收，兄弟们，拿下，拿龙，这不给他们拿下。 给 EZ 吧，钱我就不要了，去拿掉。你把这钱都收了呢，你就可以有那个死亡之舞了。等他死亡之舞，我们家就好打了。我收他们个鸡吧。 这怎么死的？哦，有大招，死死办那就贪心吧，是不是？贪心，这不好上啊，我上去没人呢。 等会儿人再打呗，这还死了？这多不应该死啊！你说是不是？给他钱，这钱我们都不要了。够钱没？快点除出来啊！这不差钱呢？差钱二百二十五，二百五十五啊！给他吧。 这个二百五十五给他，掉一层皮，拿小龙吧，这 EZ，拿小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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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龙拿下，红也可以拿，把红拿了，别追了，哎呀，拿小龙啊，拿龙啊。 妖精不在呀、啊，不在也没事儿。那钱给 EZ 了，EZ 指定是有点无敌。早不拿龙，你这，不过龙拿下来了也还行吧。这瞎子在干嘛呀，兄弟？你这死这一个人死的多不值当，非得追，你追他干嘛？又死了，你这。
那露露十五成书。又怪队友，不是，这也是怪队友啊，兄弟，他一直追不拿龙，我让他拿龙有毛病吗？有一点点毛病吗？有没有一点点毛病？咱但凡要是有一点毛病，这就算了，行不行？有毛病吗？我是不知道哪有毛病啊。你别看我零杠七，我零杠七，咱先说战绩有毛病。我刚才说这句话有没有毛病？让他们去拿龙，他一直追人，追到东西没有吧？他要是追到东西了，咱就算了。追没追到东西？没追到东西吧？出个石像鬼可以，他得等钱呢，等等钱吧。我们这波死了三个，是不是不应该死？一点毛病也没有啊！我也不知道说怪什么队友了，咱要说的有毛病的怪队友了，那是怪队友了。这呢？哎呀，EZ呀！拿红吧。露露死了，可以。Nice， 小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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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火龙龙魂。来呀，来打龙啊！哎，龙魂一拿还是有机会的啊。
先来个秒表吧，来个秒表。那猴其实伤害已经不够了，你知道吧？伤害已经挺低了。现在他们家主要伤害来源是蓝枪。没事，他大我就都不掉血，那都。怎么死了呢？快走！走走走走走！虽然他们打不死我们，但是最好还是别太嚣张。石盘开，我有传送。全部留下，一个不留，你往哪儿跑？你往哪儿跑？你妈了个巴子的！你跑！推动！他52秒复活，好像能一波。好像能一波，蓝枪能杀吗？杀了就一波，游戏结束。拿下！拆塔！不要管别人！兄弟们，漂亮！拿下！嗯？我撕了块什么东西啊？